高哲儿子，好玩吗外边啊？我儿子，哎呀，你说我俩长得像不？你说我俩这脸要接上得多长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我儿子不但我俩长得像，我俩这名还像，长脸，长棍儿，我们哥俩咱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就我儿子长得老有特点了。我搁大街上就这么一推，很多人都打听啊。你说你这猴搁哪儿买的？老公，老公，媳妇儿，我回来了。哎呀，媳妇儿啊，媳妇儿啊！妈呀，这还不背人了呢，这还呀？你这孩子，老公啊，你这车里都推的什么玩意儿？那是咱三岁的儿子，还什么玩意儿？你看看吧。我那个爹呀！哎，差辈儿了啊！叫儿子，叫爹。老公，这三岁怎么长这么大呀？长这么大原因，我就喂化肥了，硬追的，追这么大。你怎么这样？孩子应该吃奶呀、啊。是啊，这不造的呢吗？你看他认识你不？你叫他两声，是他叫你两声。乖儿子，叫妈。上别拉去。怎么能听话呢？乖儿子，叫妈。有完没？媳妇儿啊，不是我儿子吗？媳妇儿，你说你生下孩子就走了，一滴奶没喂着，他能管你叫妈吗？不有那么句话吗？有奶才是娘。你没、啊，哎呀，哭了！你看，我们该吃饭了，该吃饭了。哎呀，儿子，来，打来，来。好，儿子，今儿咱俩咋喝呀？啊，咋喝？你这，老公。那个还是老规矩喝呗，咋老规矩？你干了，我随意，行吗？爹，你妈都回来了，你还随啥意？你得有点爷们样。那拉倒，走一个吧，来吧，来，走。停！怎么的？你这给孩子喂的是奶呀？好快！哎呀，这孩子铁齿钢牙，这不啤酒吗？啊，啤酒啊。啤酒怕啥的？有你这么当爹的？哎呀，那你说不喂啤酒喂啥？完了，怎么了？孩子尿了。啊？咋这么快就尿了呢？这太正常了，咱孩子喝啤酒走肾，那是。真是没正经。喂点啤酒不行吗？你说？孩子困了。啊。那行吧，我倒是不想喂啤酒，那奶都让你带走了，喂啥呀？你这玩意儿咋整啊？你说是不是？我哎呀，脸不错呀，刚才那小品演的挺好啊。可以问一下你今年几岁了？22周岁，3公岁嘛。就是从生物学的角度来看，人家还是青春期晚期。青春期晚期，好，哎，乖啊，阿姨给你买糖吃。行，好，谢谢阿姨。那个什么，我还是喝啤酒吧。那个少两串羊肉串，一会儿你给我点零钱买2个羊肉串，我家过节去。一起过中秋节啊！对，节日快乐，不开玩笑了。